高音上不去扯嗓子老破音，那是你不会共鸣腔体的运用。好，我是燕西老师，又见面了。很多同学跟我说，老师在唱高音的时候我经常破音，是什么原因导致我会破音的呢？我们怎么去解决在唱高音的时候扯嗓子破音这个东西呢？今天我们来好好探讨一下这个问题。首先一个，我专门选了一个唱段，华晨宇翻唱的《易燃易爆炸》。我呢也希望呢，在看这个视频的你，好好的看看华晨宇的状态，包括他的一个嘴巴啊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，通过他的视频了解。愿我容颜，还愿我万里有蓝中看我时光，还看我风景有观众叫我美颜，还要我露面不眨眼，祝我从此幸福，还祝我枯萎孤独为我醉人。很好，在刚刚这个地方这个人字的时候，没有发现他的嘴巴打得特别狠，嚷，他为什么要把嘴巴要打开那么大呢？有哪个人见过老师我是小嘴巴，我小嘴巴唱高音？应该没有。在唱高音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定要把我们的状态一定要放到歌曲当中去进行一个运用，口腔要能打多大就多大一点。老师，我能怕我不好意思，我拿着话筒唱歌的时候，要是人家看到我里面有蛀牙怎么办？那你就不要唱歌了。老师，我觉得嘴巴大打开了不好看，那小嘴巴好看吗？所以说在唱到高音的时候，一个状态点就是一定要让大家兴奋饱满，并且口腔一定要打开的感觉去进行，这是第一点。第二个，就是我们一定要去利用到我们的一个鼻腔和我们的一个头腔，这是唱高音当中必须必备的一个点。包括《易燃易爆炸》这首歌曲的副歌部分这个地方的时候，我们来听一下。有看到他在唱副歌部分的口腔鼻腔，不然那个声音跟个救护车一样，叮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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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那个声音，这就是需要我们大家要打哈欠去找寻一个鼻腔和头腔的一个位置。手抵着下巴这个地方，打开的是上面。这一块要放松一点点，你不要你又不是那出生的婴儿啊！我们一定要通过这一块开始。这就是去找寻我们头腔的一个位置。要张开吗？鼻孔不张开，我怎么利用鼻腔共鸣？难不成共鸣两个字就是靠嘴巴说说而已吗？它肯定是在你身体当中的某一个地方会进行一个，它会动啊。它不动的话，我怎么知道那个东西它是不是有运用到呢？啊，我手上那提东西，我肯定手会感受到重量，我才会感觉我在提东西啊，不然我提空气啊。所以说，我们有的时候音在越高的时候呢，鼻腔这个地方它会微微张开。赐我梦境，还赐我很快就清醒，与我沉睡。他嘴巴就一下就张开了，所以我们在进行高音的时候，一定要给自己的嘴部一些大一点的张力去进行，掌握了吗？其实呢，刚刚说了那么四分多钟，将近快五分钟，总结下来一句话就是：多做打哈欠，多把嘴巴大打开一点点，那么你去唱高音的话会更加轻松一点点。好了，今天这一期呢就到这儿了，还没有点赞跟关注我的速度一点咯。还有什么唱歌问题可以在评论下方留言出来，后期当中呢也许老师给大家出相关教程，下期再见了，拜拜。